大家好，我是王林。今天要介绍的角色是日版 3.5 周年角色泳装千歌，常驻角色中尉辅助兼捕师。时装的时候有全程免费十连，有三星加倍，也有泳装千歌几率加倍。每一抽抽到泳装千歌的几率是 1.4%。日版泳装千歌卡池一共持续9天哦，如果这9天免费十连都丢泳装千歌池，抽到泳装千歌的几率是 82%， 算是半送的角色了。接着来看技能吧，泳装千歌的一技以自身为中心，特大提升范围内255友方角色的魔法防御力持续12秒。这招比较特别的是，每次释放效果都会越来越弱。以目前日版满等来说，第一次释放可以提升627魔防，第二次是481，第三次以后是335。二技能使我方血量最低的角色小幅度恢复血量，并给予持续恢复的效果，持续 8.5 秒。ES 技能开战时提升自身魔法攻击力，最后是 UB。使我方全体中幅度提升物防魔防，并展开一个物理魔法吸收盾，持续18秒。技能释放顺序有点长，我就打在画面上了。反正比较重要的事情是，开场第一个动作就是加魔防。这是千歌最大特色，小精灵完全没有出现，可能 CY 会怕吧。千歌惨遭史诗级削弱，没有小精灵的千歌还是千歌吗？然后吐槽一下二技补血量有够低，比起真部酒鬼净流的补血量来说，泳装千歌补一次才15000，人家补一次可以补到4-6万以上，而且还可以加防御，泳装千歌二技系数就非常的悲剧。这个角色蛮明显就是想来跟松鼠抢饭碗的，那我们就来跟松鼠做个比较吧。泳装千歌是中位，普攻距离520，一技释放范围是255。松鼠也是中位，普攻距离550，一技释放范围250，非常的接近哦，可以说是差不多。接着是一技魔防数值，泳装千歌第一次可以加600多，第二次400多，第三次以后是300多，而松鼠只能加快300。以加魔防的数量来说，千歌大胜。下一个项目是一技的释放速度，常看我影片的观众应该知道，我有做一个第一个动作是控场的常见竞技场角色，控场技能释放顺序的比较，从快到慢分别是美东奇离侠、雷姆胡桃。而松鼠的一技释放超快，即使是美东也无法中断松鼠的一技。至于泳装千歌呢，慢到爆。如果双方都是第一个进场，那以上五个角色都可以中断到泳装千歌开场加的魔防，连跟乌龟差不多慢的胡桃都可以，就有点惨。不过目前比较常见的竞技场范围角色六星解法跟公主优衣，这两位开场第一个动作不是打人，所以松鼠跟圣诞千歌技能释放速度快慢不会影响，反正都来得及在对方 UB 前加好魔防。再怎么说泳装千歌也没有慢到对面都 UB 了，魔防还没有加上去的地步。至于另一个常见的魔法范围角色拉拉队初音，则是因为快到不行，不管是松鼠还是泳装千歌都来不及加魔防去挡，所以说在对抗解法公主优衣跟拉拉队初音时，单纯要扛伤害的话，不会因为技能释放速度去选松鼠或泳装千歌。唯一要注意的是，对方如果有放雷姆，松鼠不用担心被雷姆中断加魔防，但泳装千歌就需要担心了，被冰到的话加魔防也会被中断。好啦，比较完毕之后，大家应该对于松鼠跟泳装千歌大概有个概念了吧，其实用起来差不多啦，至少 70% 像。由于目前比较常见的竞技场范围角色解法公主优衣，大家都知道要怎么用松鼠应对了，多了一个泳装千歌，对于目前竞技场环境影响并不大，就看以后会不会出现新的超凶范围魔法输出角色了。至于进化嘛，我有试了一下、用泳装千歌能不能去扛七年零酒鬼露娜真部进化的 3v3 单点突破盲打进攻队呢？答案是不行，看画面上这边就知道了。别说泳装千歌不行哦，即使把泳装美里松鼠酒鬼一起找来也不行。如果不对对面造成伤害，不控场，不吸 TP， 想要光靠魔方高来挡住进化连续喷水，在目前是做不到的。另外有人可能会想问哦，啊为什么不用空花呢？因为空花站位太前面，加不到魔方。而且就算加得到，目前只有五星的空花，坦魔法的硬度也不见得有六星配可硬。总之泳装千歌在竞技场进攻用起来跟松鼠差不多，防守部分也几乎没人用。今天我竞技场 1v1 群组前50只有一队有放泳装千歌。至于战队战呢，虽然现在战队战模拟战才刚开放，这个月有没有上场机会还不好说，
但我是认为泳装千格很难成为人权，他不会加攻击力，不会破防，不会补 TP， 补血能力也很弱，唯一强项只有给队伍模仿超高，但战战魔法王本来就很少了，只能提升很高的魔法，应该是很难成为战略战常见的角色。总之就是，如果没抽到，就有爱再抽吧。OK， 以上就是这次影片的全部内容喽。喜欢的影片可以点喜欢、订阅并分享，然后要开启订阅旁边的小铃铛，才能第一时间收到本频道的通知哦。感谢各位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